王嘉欣就是高恩祖，你死去了楚脸高恩祖，你不管你做了什么，妈绝对都站在你这边。周世林，你为什么那样对高恩祖小姐的父亲？要不是何拉，当时何拉也在那里吗？都是寄生虫，我不会放过世林的。请问你和幽满集团社长有什么关系吗？吴秉国被你害死的那个人。车善赫，高恩祖小姐活着回来你会怎么做？周一至周五晚间6到8点，中天娱乐台《闺蜜的背叛》。